胜利本集预告，他是美的化身，他散发出无限的舞台魅力，在最红的时候淡出演艺圈。今天他将要现身红白胜利，各位观众敬请期待。永远的爱神崔台青，完完整整的真情流露，毫无保留的完全告白。就在一上节目之前，他又告诉自己千万不能哭。对，啊，我现在人生什么都很淡，什么都很淡。对，我看得出来。可是达达，你讲到达达，我当然很想他。不，我们只希望说借这个机会，是希望达达能跟妈妈多联络一下啊。从小的都从小把他拉拔大的，为什么他会比较偏向？为什么现在会偏到父亲？独家专访马上播出。欢迎收看《红白胜利》。欢迎收看《红白胜利》。千军万马之势啊！哎呀，那个好好气势万千啊！哎，首先介绍是我们的，哎呦，陈伟明造型又改变了。两位主持人好，大家好，我是陈伟明，大家好。那这个是锦绣二重唱。哦，这新人啊，我们要给他鼓励鼓励啊。董哥，大家好。好。锦绣二重唱很难得，他们现场的唱戏，会不唱现场？会啊。会啊。那我就要合音，我喜欢听和声，要和声的和声。哦，吃一点，多睡一点，白日梦多做一点，星期天下午三点，在床上环游世界，吸血鬼都在伦敦，罗密欧醉到纽约，想要水喝咖啡，看漫画人自累，想要哭不要为谁，哭出来就是晴天。吃一点，多睡一点，白日梦多做一点，星期天不要见面，谁爱谁无所谓。好啊，谢谢。那么谢金燕，今天的穿着真的是让我们大。你可以转一圈给我们看一下，好不好？真是诚实。虽然说观众看了好几次，但是哇，哎呦，哎，那条带子有谁拉过吗？除你自己。哦，我带子。除你自己本人。我带子，我把它打死结，所以你放心好了。你会不会有时候一出门匆匆忙忙就穿错，把后面穿在前面了？不可能，就是出门总要照镜子嘛。哦，就照镜子。哎，而且他是上骑摩托车上班会很凉嘛。哎，你好，瓜哥。对，跨区红休假。跨区红根本。哎呦呦呦。瓜休了哈。对对对。今天很开心。要打歌有一个条件，不能有鼻音。打歌不打歌，反正我歌《生活引擎》那么红了。来，下一位。可是我现在还在打歌，跟你要争取猜过。每个人一定要想打歌，这个有机会要把握一下，但是不能有鼻音啊。其实很容易嘛，把人的性命是空金的包，一点鼻音都没有。我唱别的。我的性命，他唱新歌嘛。安怎对待我？有鼻音，来下一位。无情的无情歌，好严重啊！我并无要求情爱我，不行哎，这个是。不行，我要抗议！哎，瓜哥，给我讲。我真的鼻音很重，对啊，这边有一位鼻窦炎患者，他也会，我也会感冒啊，所以声音啊，你用他的，你用他的唱腔唱你的歌，你买来用我买呀，你那个是短镜还好，就是好听，我从鼻腔转，你买来用我买，就行意哦，好像意啊，你不知道，你的唱腔都这样呢？不是，我怕你。哎，我们旁边还有莫文蔚小姐，你好。哎。莫文蔚让大家很感兴趣，说身材一直保持那么好。哎，他以前很瘦，他奇怪，他是身体很细嘛，然后的头呢又蛮大的，好像一根筷子。我头没有大，好像他比例很好，一根筷子插了一个贡丸一样。你讲的贡丸旁边不是更大？哦，那个是霸丸，那个不一样。你看那贡丸上面还有芝麻。我们欢迎肉饼饭团。上面还有刀片，那个杨静啊，杨静现在跟陈雷呢同进同出，会不会传出绯闻啊？不啦，那卖得公开啦。大家好，我是陈雷。哇，他
在今仔日风真大，风真大，今仔日风真大，恁个合唱足好听嘞！头咧两两枪个咧，哎，今天两枪不？哎，你看到没有？要打歌要付出代价的。哎，陈文明要打歌吗？好，我可以吗？哎，我可以打歌吗？你有出唱片吗？我要打什么歌？大家来点歌好了，好吧？今天有点创意好了，对，我们唱个《My Heart Will Go On》好吧？谢林迪翁的。会哦。我们要让观众知道我们有没有套好的，没有没有，事先完全没讲。所以呢，艺人要准备，就是上节目呢，不怕你不努力啊，艺人要没机会，就怕没机会。我们会保留吗？这段一定保留，保留啊，一定保留，保留保留哈，保留，我们会送给别台播。谢谢。每个艺人都非常优秀，而且我们是马上就考试。刚刚只是歌曲，我们要歌舞全才。哎，今天的舞蹈我们叫 Top Twin 啊，哎 ，Copy Twins， 啊，不 Copy Twin， 哎 ，Copy Twin。来，我们从头往后欢迎 Copy Twin。哇，帅帅帅！老师的区域待会示范先在这边啊，表演的是在那边。来，我们第一组就陈维明、谢金燕，等一下啊，等一下，来，等一下，你到中间来，等一下啊，你们两个。OK， 你们现在站在这个位置，看到老师先示范第一组动作，待会你们要跟他一模一样，要 copy 他的动作。注意看了，来，请表演。你个什么舞呢？哎呦，嘿。背不住吗？有点失误，太重了。再看一下，做示范的这个错误的示范呢？最后一个，最应该是这样，最应该是这样子。怎么掉两颗呢？是马口掉下来的吗？那个动作不可能嘛？为什么不可能？哎，这个是舞蹈动作，这个真是我背它都有可能。你看，可是我穿这样子。真的吗？来，我们看看，来，预备。那怎么样呢？哦，他一条叉的话不方便，再剪一条叉就方便。两叉就好，不是啊，他会穿帮了。来这样，你把衣服拿下来遮住就好。哎，你越说越离谱，是被诸葛亮打死，我告诉你。过来往前一点啊，哎，老师在这边哈。来，音乐请。哎。对啊，你们才叫做青蛙嘞！你要用力弹起来啊！不是啊，他穿这个裙子真的不方便，真的不方便。我找一个可以方便。要不然还是说陈威明，你夹住他嘛？哎，我愿意，这个厉害，谁都愿意的，对吧？学一下女生，当女生，对吧？好，叫你可以来。好，位置哈。我跟你讲，他其实也蛮干脆的，就是呢，他要一转完圈呢，不是，还是要跳完整一点。莫文蔚，哎，莫文蔚，看你应该看会了吧？那你穿裤子的可以啊。好，来跟陈维明来。哦，我跟他的。哎，那我是演男的还是女的？男的，他演女的，一天到晚。OK， 哎，举他总比举这个杨静好吧？那个莫文蔚，哎，您跳这个舞有没有跳过这种舞蹈？有。有吗？那是什么场合？那这次关于台北市长，台北市长的这个选情，你有什么看法？干什么事？他香港人。来一杯。音乐起。嘿。看到没？第二组，他第二陈磊跟杨静先来好了，来。啊。
我、哦、这个抬阳镜就比较吃力一点哈、啊。这个舞蹈是西班牙，预备，请。是要这样劈的，那把垂在地上，多漂亮！帅帅帅 ，OK， 来，好来啊，好，请就定位啊，阿瑞啊，各位注意看，陈雷是耍得很好的啊，来，杨静，你要看到 pose 啊，杨静，牛角，牛角，牛角，你是不是被车撞过？我这牛角摆半天摆不住。OK， 啊，金牛角吃太少了，金眼睛。北派哦，不错不错、欸，怎么包就包起来了哈、啊？老师，你怎么包起来？我现在还是看不懂哎、欸。那表示这个应该没什么难度，很容易的事。哦，欸、是不是？我们再看一次。来来来，这按照包起来，我忘了我。音乐请。我的动作要转弯，广告之后陈雷会闹出什么笑话呢？啊看崔台基的广告现场。我现在人生什么都很淡，什么都很淡。看得出来。可是大丹，你讲到大丹，我当然很想他。广告之后，不一样的崔台基与你见面。包起来，我现在还是看不懂啊。那表示这个应该没什么难度，很容易的事。哦，是不是？我们再看一次。来来来，这那按照包起来，我忘了我。音乐请。哎，这是包的，怎么又不一样、啊？人家包了好帅，像西班牙斗牛，你包了像吸血鬼一样、啊，不像小丑，像小丑，像红鼻子像。哎，好好好，来谢谢。嗯，来蔡秋凤。我不会跳舞啊。没关系，不会跳才好啊。不会跳来啊，就会跳了。董哥看一下啊，来注意看了啊，这个舞叫霹雳舞了，请。我是跟你有仇是吧？我要跳这个跳这种，拜托，那么难。会的，这个就好像你有没有被电过？电过？哈，我电过。没有。电到。感觉啊。都是董哥啦，叫人家懒一点。懒一点。雷这个讲话怎么跟莫文蔚一样？懒一点，懒一点，懒了。你好犀利啊你！音乐请。小董跳得很好嘛，一般我跳的是还要加两个空翻，然后最后那个空中挺腰之后下来的时候呢，一个 pose 下来。那莫文蔚会不会霹雳舞会吗？莫文台啊，要踩压啊，好不啊？试试看，来 ，1, 2, 3, 4。哇，那个电流舞跳得不错哎！哎，对对对对，可是最后转进怎么会向到那边去？哦，那跟体重有关系的，没办法啊。是那个方向，方向感。刚刚看到海象在那边转，哎，那个电流就越多人接起来越好看啊。哦，对不对？来来。
就被煮掉了。这像是荣总外面一堆老农民在做复健，好像外丹工有没有？外丹工，来，最后呢，一组是莫文蔚来。这个我想先，我们先不要跳，我们先让陈雷跟那个杨静，好吧？来，我们先示范。过来哦，来，先快。好，后头。这个舞蹈精彩，这个舞蹈。啊，好，来。One, two, three, four. 哦，基舞，哦，好简单了哈，对，特别困难。怎么简单很难呢？你以为我们穿安全裤？有，好，有就没关系，来哈。One, two, three, four. 那是反过来的正面。我都把他拜托你，看了那么多应该知道了。记不记得啊？哦，记了。鸡母的啊 ，One, two, three, four。好犀利啊！你跳到几好？花哥才厉害。哦，哎，我们找两个同学来跳基舞。同学试试看啊，来，耶！这里面万能的舞王有没有在这里面？有没有？哦，有。老师，啊，老师是啊，老师来，老师。我找莫文蔚跟你讲，来来啊。老师，贵姓？我姓杜。杜老师好帅啊！哎呦，杜老师。我是我们学校最丑的，不过我们的学生说啊，我再胖一点就跟你一样。他是在赞美你，可是大家听起来都在骂我。不了解，他已经是最丑的，还没丑到我这种程度。对对对，他希望他的终身目标是能够丑到像胡瓜一样，就对了。哎，莫文蔚，基舞哈，基舞来。哎呦，哎呦。来，因为。老师也要被人家教，你看到没有？你的警察收身上啊！预备 ，one two three four。啊！不是不是，你是敢想跟谢金燕跳上？老师，跳到边我都。阿美的当哎，你要选西班牙还是基舞？你要西班牙还是基舞？西班牙舞是什么？刚刚基舞啦，西班牙舞还在学，好浪费时间啊！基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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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左手左手老师，左手是老师老师。One two three four。我等他拖太累，我自己爬。哎，谢谢老师啊！哎，谢谢我们今天呢，我们的 Copy Twins 也很辛苦啦 ，Marco and 小安，是大家都有运动到了，我们还有更精彩单元，红白势力，热热血。王高臭崔台青即将现身摄影棚，
你应该很开心才对。喜从何来啊？哎呀，各位有所不知，今年呢，我们录影同时啊，6月4号是一位巨星的生日，哎、那就是我们的主持大哥大。瓜哥，我过生日，我在家安安静静过，还叫我们出来工作，这点我就绝对不太满意。今天很特别啊，今天不要说小弟啊，这个不尊敬大哥。嗯，我特别的准备了一份很精致、很特别的厚礼要献给大哥，各位给您祝寿来了。各位也许不知道，小董的出手我又不是不知道啊，我可不相信什么叫礼轻人意重啊。您送的礼物大概也不会贵重到哪里。这瓜哥，您这讲话就有点看不起小弟。您现在看看。这3幅呢巨大的彩色照片，哎呀哎呀，大哥你看看，那个不是我的偶像崔台青小姐吗？对不对？最重要的，如果说只是3张照片，那小弟就真的是罩不住了。哦，今天是呢本人，他本尊来到现场呢，啊，来替瓜哥呢庆贺您的生日。那么我倒要考考你，您既然跟他这么熟的话，他又是你的偶像，崔台青这3个字呢是他本名吗？当然是他本名了。崔呢，他是因为姓崔嘛，对不对？嗯、那台青这2个字，他父亲非常有学问。嗯，哎，从这个好像这个有典故的、啊，有典故、啊，这怎么来的？《陋室铭》里面上面写的哈。哦，苔痕上阶绿，草色露脸青，崔台青，有学问。哦，所以我们制作单位今天也做了3幅巨画在前面，巨图啊，哎，邀请他到现场，这是我们独家能采访到的。来，我们现在一起来欢迎这位一代超级巨星崔台青。各位朋友，再次来欢迎我们永远的好朋友崔台青。崔台青小姐，先向全国爱护您的观众朋友先问候一下。来，各位亲爱的电视机前的所有朋友们，大家好。哎呀，今天讲我是崔台青这句话好久没有说了。是啊，已经亏位已久了。是，瓜哥你好，董哥好。是是是，今天也是这个瓜哥的生日。哎呀呀，这是我刚刚讲过，这是我今年25岁呢，这个收到最好的一个生日礼物了。哎呀，这个瓜哥的节目收视率是最高的，是吗？做得非常的好。不过今天看到您啊，这个以前我们常常在同台作秀，不看这几张照片，他有这个性感野艳的一面，可是今天看到的崔台青却是那么样清新脱俗啊。是啊，这样形容我吗？感觉好像来参加校园美少女选拔一样。是啊，他从台大毕业啊。哎，各位也许不知道，崔台青这么多年没有在荧光幕上见面，他曾经有胖到70公斤左右。哎呦，真是不好意思。70公斤啊，真是太放肆了。这么多年来，70公斤，你现在看我不像70公斤吗？对对啊，现在还好吧？我这身材维持得很好，非常好。哎，这个塑身的秘诀今年要大公开一下。对对对，那您是怎么样保养自己的身材呢？我就是粗茶淡饭，每天做一点运动。您都吃素吗？听说？不是因为素，我就是说营养非常的均衡。可是我是用单一食品，这样子可以吗？还是因为感情生活非常满意？好的空气也是很重要的。这个崔台青小姐，我刚刚有在私底下访问她一下啊，因为我们常常看他以前主持的节目，其实他是我们主持界的前辈了。哦，是吗？这个不过当时呢，他以来他来讲，他从来没有想从事演艺工作，对不对？在念书的时候，我想在小时候是喜欢唱歌跳舞。嗯，我相信你们两个人没想到将来会主持，你们喜欢掰嘛，对不对？没有，以前我们就想要当演员，喜欢讲笑话嘛。可是当你进入这个行业以后，才发现哇，自己的兴趣能够发展成事业，真是人生最大的一个快乐啊。于是就踏入演艺圈了、啊、在演艺圈，在我们那时候念文化大学，是文化5专啊。对，他是专科的。不过当时的同学有很多嘛，啊，像龙龙啊。啊，我的同班同学多了，张立敏、龙龙、孙嘉玲，还有小龙，当时的一个小童星，现在小龙叫华少江。我当时主持过很多节目，就非常口碑很好的，翠笛春晓啊。翠笛春，银河玄宫，翠笛银针啊，不是，大千世界，不是，春鸟必争，不是，五等奖，不是，董先生，你今天有这个荣幸站在这边访问，是你祖宗积德啊，是是是，是你母亲在慈济功德会做得不错，我母亲光明灯烧得多啊，那你还那么乱讲，你造孽啊你。小董他第一次
主持节目的时候，是我看着他长大的，我在场啊，对，那时候他只是一个助理。助理那时候。那时候有没有镜头不重要，可拿了麦克风的，对，在巴厘岛，他要介绍当地的风光民情，拿着麦克风就哗哗的讲，我说，哎，这个小孩将来一定会成功。是，今天其实崔台金小姐来到现场，大家很想知道在她成长的过程，所以在她念书期间呢，这个事业正当顺利的时候。哎，他突然结婚了，哎呦，而且淡出演艺圈，什么？对啊，谈到那么久以前，那我不避讳了，我那个谈一下，我们您这个结婚，这个婚姻维持了多久呢？好尴尬哦，要讲吗？这现在心情还未稳定，哎，不如这样，我们先看看他的照片，我们有一段 VCR 是讲记住他的成长，是是，再来慢慢谈，待会再来慢慢来探访他的内心世界，我们来看看崔台金小姐小时候的照片来。一颗永远散发光芒的巨星，崔台青。三岁的崔台青长得是清纯可爱，人见人爱。到了四岁的时候，崔台青更是聪明伶俐，活泼美丽。五岁的时候就可以预见崔台青的巨星风范和迷人的风采。崔台青从小就是家中的掌上明珠，在家中当红的程度可以说是茶来伸手饭来张口，芭蕾乐器样样都有，在幼稚园老师的心目中更是永远的第一名。崔台金从小就非常非常喜欢小动物，不过这个动物好像不是很小。到了小学的二三年级，崔台金更是出落得亭亭玉立，闪闪动人。到了初中，崔台金被迫剪掉了心爱的长发，不过留着短短的学生头似乎更能显出崔台金清纯的五官和清新的气质。到了高中，崔台金加入了体操队，或许就是在这个时候酝酿了日后优美的肢体动作和协调的韵律美感。这几张照片是崔台金从过去的相片中精挑细选出来的，因为他总是希望把最好的呈现给每一位观众朋友。您看各式各样的造型是不是都很适合他呢？但是这样一个划时代的超级巨星，最爱的不是金钱珠宝、翡翠玛瑙，更不是花园洋房，他的最爱还是他唯一的儿子达达。崔台金对儿子付出的心力远超过其他的一切。现在就让我们继续这段精彩的专访，永远的爱神崔台金。对啊，我们制作单位真的很用心，把这些画面剪出来啊！是是是，来，我先夏夏侬，先敬一下崔台青。阿拉子嘎宁，阿家子嘎宁，谢谢谢谢，非常的感谢，来来来，生日快乐，谢谢谢谢。哎，我们也祝瓜哥呢鸿运当头啊！来来来，我今天主角是他，我们尽量。最高的收视率，你看我现在讲话麦克风会忘记拿起来，你看有多么的生疏啊！我该问的还是要问的啊。刚刚的照片当中可以知道崔台青是要求完美的，是。从他以前念书到以后成长的照片，哇，有很大的变化。嗯啊，但是刚刚我小时候就很漂亮了。对对对，而且天生丽质啊！听说小时候家里就非常富裕，茶来伸手是饭来张口。哎呦，父亲如果不是党政要员呢，就是这个国家的属于军阀之类的啊。完全不是这样子。我小时候的童年呢，就是你们照片看到的，我一定要妈妈带着才可以出门。哦，对，我妈妈不让我出去玩，然后我出去的时间呢，就是学芭蕾舞、学小提琴，所以我的童年可以讲是没有童年。好多人看到我的那个命盘紫微斗数，他会说，哎呀，崔小姐小时候是不是家里比较贫穷啊，这个日子过得比较苦。我苦的是心理，因为我没有什么童年。刚刚照片中非常可爱的小宝宝，哇哦，哇，这是长相非常好。达达，嗯嗯，达达，这是当然呢，这是崔台青小姐的儿子了，心肝宝贝啊，心肝宝贝，嗯，今年24岁了，对，而且是波士顿大学的高材生，是，嗯。不过这张照片，刚刚我们谈到这个小孩的，就会谈到他的婚姻了，是，您结婚好像是5个月就宣告离婚，宣告离婚，你们怎么还记得？不，报上是这么久了，这么大消息大家都知道。后来您是成为一个单亲妈妈了，对对对，那个时候社会上很少有这种情况啊。哦，那个社会跟现在不一样了。单亲妈妈那个时候呢，还这个名词都没有，嗯嗯，后来单亲妈妈以后才出现这个名词。对，我结婚了5个月就离婚了。所以呢，那时候崔台青小姐跟徐伟霆结婚的时候，其实你们有没有真正办理的婚姻手续？嗯，其实当然我们两个都很诚意，要想要计划将来是一辈子在一起。可是当我觉得说
这个生活不是我要的，所以那时候我很宝贝，我已经怀了孕了，我很珍惜，我要把他生下来。可是我现在那个时候就是在烦恼，如果我生这个小孩下来的话，他不是以台湾的法律，爸爸就会把小孩抱走了吗？所以那时候我就只有出了一个下下策，就是我想，那我只有否认我结过婚。对，所以在法律程序上我是未婚，我一生都没有结过婚，因为我不承认我结过这个婚，所以大家叫崔家豪是这个原因。所以儿子也跟着妈妈姓就对了。那这个算是国内史上最早未婚生子的。你不要这样好不好？这是错误示范。嗯，这个错误示范。你别吧你。哎，但是他对儿子的付出的爱情是有目共睹，但是因为他那个时候也很红，工作也很忙，他把精神寄托在小孩之外，也寄托给所有的观众朋友。对，所以他的。所以我听崔姐讲说，他后来这个生了小孩之后啊。不到两个月，他就完全恢复了原来的18-1的身材，然后重新登上这个舞台上面。你知道，这个是一个人在极端绝望的时候会产生的一个斗志。那虽然那个时候我是生产完，可是我有负担这个家庭要养育小孩子的责任。那个时候我心态上我是已经退出了，而且在一般人的社会观念里是比较传统比较保守，他们认为说女明星结婚就已经应当是属于家庭，不要说生过小孩是不可能再回到歌坛了。所以这么多的突破，因为我为了要生存，所以我就努力的要做超越过去的成绩，所以这就是为什么两个月可以减肥啊。是很冒昧的问一句，就是当时你这个生了达达之后，其实有很多男士也是继续追求你啊。我想那个心情就是比较害怕了，因为我曾经任性过一次，我不想再有这种不愉快的感受。你知道那个痛苦要走出来，是要全心的把精神放在工作，期望说观众能够重新的接纳我，把那个心情取代了我在婚姻上所遭受的挫败，那个痛苦，达达年纪那个很不容易，我不敢再来一次了。可是呢，还好观众朋友一直对你都非常支持。对，那时候我最感动的就是，因为我们以前在歌坛呢，多多少少有一些竞争，曾经对我有比较排斥的一些女明星、女歌星，他们会表达对我的善意，哇，我真是高兴得不得了。就是说，曾经排斥我的人，他们重新接纳我。不要说观众了，就是同行排斥我的女明星都接纳我了。所以，包括有更多的男士也接纳你了。你这你是什么接话的？我想那个心情，错掉喝一口，讲错话呀。那你聊是一直犯，那你是故意的。所以说，你看这几年来都没有这个从事演艺工作，他的收入经济问题，所以报章杂志写过他的经济状况。哦，以前有登过一次，哎，对不对？就说呢，他如果从现在开始啊，每天花20,000块啊，花到100岁的时候都花不完。广告之后，小董的金钱问题，且看崔台金如何回答。过他的经济状况，以前有登过一次，哎，对不对？就说呢，他如果从现在开始啊，每天花20,000块啊，花到100岁的时候都花不完。哎呦，不，所以我们要请教一下。那天完全是误会了，不是的。哦，写错了是吧？对，那个文字记者呢，他那天好意，我说他在吃饭，我要帮他结账，结果他就说不好意思，让你请客。我说没关系，一天花20,000，花一辈子花不完，那是安慰他的，谁晓得他会写出来呢？哎呦。对呀，这是写错了，这是误会的。其实应该是花50,000都花不完。对对对。所以这一次，你看这8年休息当中回到国内呢，最主要它有2支广告片即将要上演，观众期待已久的广告。这次拍这个戏都是8位数在9位数。不要这样子好不好？我这不是为了钱做这些事啊。你知道，我走在路上，好多人看，哎，崔台青。当他们认出我的时候，是笑着跟我说话的，真的眼睛这样子，很善、很友善的看着我。我拍这些广告，就是给这些朋友看看，我很好，谢谢你们的关心。对，也是广告，也是等于广告他。广告就是广而告之，哎，就是唱片就是唱歌来骗钱的唱片啊。是吗？自己发一遍。我这个嘴啊，我卖公文是呗。我们来现在推荐的一些呢，是全世界呢数一数二的广告。看完之后呢，我想请教崔台青小姐，它的意义代表什么？看你对广告这个有意义，因为这一次的广告片，据我所知道，是我们崔姐啊自己担任制作人。学嘛，他整个概念呢都付出在广告上，表示这个行家了，厉害啊！来，赶快看一段精彩的广告片，来。Thank you.
mejor amigo ya no quiere estar contigo. ¿No será que ves demasiado la televisión?我想他这个播出的长度和一般广告的长度不同，是就是他这个一定是有关公益的，公益广告，对不对？就是人家关心自己流浪狗，哎，我感觉这个狗离家出走是因为这个小孩子不跟他去做户外运动，对对对对，也有一个意义，就是小孩子不要一直常常看电视，电视哦，对，小孩子在看电视啊，守在电视前面，哎。来，我们接下来呢要来看看第二支广告它的意义是什么，来，请看，来，请。您猜猜看这广告什么用意啊 ？Number 14。我猜就是说，因为本来这个暴徒进来，可是他老太太是不是给了他吃的东西？就卖食品。我猜是。有种老太太。好的食品，或者是好像是家庭口味的。这个解答当然还没出来了，只是看前段的影片，后段影片就是解答。那是不是卖枪的？我那个枪威力蛮强的，哪里买得到？那太暴力了。那个是警察，不是恐怖分子呢？不是歹徒吗？不晓得，我们来看看正确解答，来，请看。Wrong house again, lads. Sorry, ladies. We'll soon have it looking as good as new. Well, there you are, ladies. You'd never know we'd been here. Right, chaps. Time we were on our way. Polyzel, invisible mending for beautiful homes.你看拍一个广告跟拍一部电影一样，对呀，他的意思是说 number 14 他闯错房子了，把人家家都打坏掉，不好意思，他是因为要抓歹徒抓错了，于是呢他们家打坏了，就重新用土涂料把它重新整理过，整理过之后，哎，焕然一新嘛 ，beautiful house， 哎，他对不起，我们要去抓犯人，跑错地方了，就跑了嘛，又把人窗户给撞破了。接下来看第三支广告，还有啊，请看。似曾相识，好短啊！对，这广告我是看过了啊。第一，它是卖保全公司呢；第二是电器用品；第三，它是卖药品。你去选一个。哦，给我选啊，选这个广告到底卖什么？保全公司。我还以为它是卖那个电话呢啊，不是。为什么电话要把这打开？所以后面有个保全，我觉得它是保全。哦，就是铺路狂，哎，不是保全，因为它后面有个警卫，不动声色，表示他们是一起的。你觉得是卖什么？卖药品的，到底是什么广告？为什么一个铺路狂在旁边，警察视若无睹呢？这广告很奇怪。其实我看过，他拍的真的是电器用品台，这怎么会？这跟电器用品有关系吗？标准答案我也很难讲哦，就是电器用品。大家想怎么跟电器用品？怎么可能呢？你看了就知道，他拍的真好，来看。在旁边影射出来画面跟大自然结合是刚刚好的，而且画质还跟你一样这么清晰啊。对，他就是强调这个电视，其实你不注意看的话以为它是真的外景，对不对？结果它是个电视机反映出来的，绝了，这绝了，对，拍得好。所以他叫他警察视若无睹嘛，但电视机跟现实社会怎么能结合在一起，对不对？这个广告是刚才我跟崔姐都猜错了吗？对，您猜的是药品，您猜的是保全公司，保全。但是呢，猜这个答案呢，有一个心理专家来解破你们的选择答案到底是什么心态。我们来看看孙明明，来请。答案一，选择保全公司的人呢，这种人他的个性呢，在目前人生呢还不是非常有安全感，他觉得和人和人在一起还是要互相的帮助啊，也许互相的限制都没有关系，在这个合作的关系中间呢，然后建立一个非常良好的人际关系，然后和事业关系，希望事业和前途都还有发展。选择二的是电器品，
电器品的人呢，他的性格呢是通常是非常有创意的人，而且不仅有创意，他还有反传统、反社会啊。他的性格是基本上是反叛的，而且呢，他非常有点标新立异，甚至另类的表现。选择第三，认为是药物广告的人啊，相信他在人生的经验中间呢，在感情的生活中间呢，是有很多创伤经验。然后呢，他很渴望得到爱情，然后在生活中间呢，也遇到一些在性生活上呢有无能经验的男人，然后不只是只有无能，他还是非常的需要。那么在这时候呢，这样的人呢，他会觉得说，人的爱情和性生活需要心理医生的帮忙，也需要药物的帮忙。现在生日要送你什么东西？等一下，我喝醉算了，活着还有干嘛？我跟你讲，你不要再喝了。是对方，不是你，你不要把这个不好的事情都往自己身上放。你不要再安慰他，酒喝太多怎么可能呢？啊，每天在喝，当然会自然就是这样子吗？某些方面会真的无能。您选择的这个一号保全公司，他分析的，你觉得呢？没有什么安全感，需要互助啊，这种。这个孙博士他讲的东西，也许是好像是比较大方向来谈。你看，我其实觉得人际关系，我一直走过来，这是我最珍惜的。不过所谓没有安全感，也许是对我那个爱情部分啊，这个安全感可能我曾经受创过。可是我想人际关系，我是应当是还好。不过怎么样，这不有某些呢？当然有，这个是个概率啦，不是说一定每个人针对每个人参考用啦。对，就像刚刚讲我那个也不是事实啊，怎么那个是事实？不，那都不是事实啊。我本来想选那个电器用品的，我跟你讲。当然了，我们今天崔台菁小姐回国，主要是因为她拍了2支非常好看的广告。广告片呢，现场拍片的花絮我们也录了，很精彩。我们不如现在来到拍片的现场来看看崔台菁拍广告的花絮，请看。现场拍片的花絮我们也录了，很精彩。我们不如现在来到拍片的现场来看看崔台菁拍广告的花絮，请看。有什么心情上的不同？就是那个时候就是缺乏睡眠，那个反应就是很发狂的样子。我一直就是这个印象，广告就是睡不够，每天就是一直做，好像长时间的做睡不够。那当然以前的广告片没有现在那么舒服，那个场片场没有冷气，技术也进步很多了啊。对，整个画面还有后置做电脑，这个是在实景拍摄的啊。对，实景拍摄的。我们今天也看看崔台菁小姐以前拍的广告，我们来看一下。哎，有吗？请看。多久以前的车？那十几年了，而且你看那个妆啊，那个时候那个是舞台妆，然后那个时候是自己化妆，自己的服装都是自己。你就是因为他们找我拍广告，就是要我做崔台菁。对，可是我们崔台菁小姐很敬业的，以前的时候秀场的东西都自己编排、自己策划，是现在拍广告都一样。
你自己就是这个制作人，所以当然这个广告片跟如果看以前的广告片都没有觉得不一样，那他有什么进步？就是有截然的不同才叫做进步嘛，对不对？我现在已经不化那种妆了，穿着啊各方面都感觉都是已经脱胎换骨了，是感觉完全是不一样。不过他的敬业是有目共睹，让我们来听听朋友怎么说他的敬业精神。好，来，请看。如果说人有要求的话，崔太清他已经不是要求了，他好像是近乎苛求了。因为什么？因为他实在对任何的事情他都要求完美，他几乎呢可以做成一种像怎么说，就是倾国倾城啊，那一面就是国家就完蛋的那种局面啊。他很重视人家对他的看法，所以我认识到的都是优点的地方，零缺点嘛。用什么样的形容词呢来形容崔台清整个做事情的方法态度啊，跟他的执着？那么呢，我就只能坦白地告诉大家，现在的这个现今的社会我找不出来一个适当的形容词，但是如果追溯到几千年前古时候，我想他当一个武则天绝对是当之无愧。那个讲归讲，但是一定要咬牙切齿，好可怕。讲到这个是一代女皇武则天，那就是她们姐妹感情实在是太好了。我太严格，我自己罚一杯啊，因为我说啊，讲实话都要喝一杯，对对对。哎，不过讲到这个，刚刚讲的是他的整个在朋友当眼目中、心目中的崔台清，这接近完美了。他要求真的很严格。我听过很多前辈说他节目一改再改，做秀也是如此，也改得最完美、完美为止。不要提作秀，今天我们这剧本是改了第五次啊！哦，对 对, 对，我们跟他之前没有，我哪有本啊？我就商量了很久了。困难的是你们两位主持人，我在这里跟你们闲聊嘛。我导播说以前呢拍这个崔姐的歌的时候啊，可以从今天早上9点拍到明天早上10点啊，拍了34遍，最后呢他看完之后他决定说，哎，就用前面那个第4遍就好了。那是以前要求真的是非常非常的没有，你晓得，其实我自己做制作人是因为我晓得可以到什么好，问题在这里。如果不晓得，你一直好像乱做也不行。对对对，一遍一遍的排是因为它可以到，我晓得我要逼迫我的全部的员工把他那个点达到。对，所以观众才会有福了。所以说跟他合作的人当然呢要要求接近完美，所以我们也听听朋友说他的工作态度是如何的。来，我们来看一下。从我以前呢有一段时间我是做他私人秘书，无论在国外也好，无论是在国内的舞台也好，他简直是连他舞台前的化妆品要怎么摆什么位置，他换衣服的角落，他到舞台上有几步有几秒，挺好哦，他是用码表在计时的，他可以说是从灯光、音响、乐队、舞蹈、舞台的设计、走的台步、服装、制作的内容，天哪，他真的是，他的度量一定很大吧，所以才可以包容这么多的东西。那很好笑，就是说他听我演唱之后，他什么都想学，他也想学琵琶，也想学唱，我就送他一支琵琶，他就跟我说要学，可是一直都没来上课，他只来上过第一堂课，还是跟别人一起合唱，那个还是在我在上课的时候他来旁听的，可是呢听完之后他跟我说好困难哦，如果我要学我要很用心很用功的学，那目前我太忙了，我先不要学。所以那只琵琶就一直不敢拿回去，他说等我有空的时候我一定要专心来学。那时候我在很多舞蹈教室在教课，这一堂课教完我要赶下一个舞蹈教室去教课，那台清他在这个舞蹈教室跟我上完课以后，他竟然跟着我到下一个舞蹈教室再上课，我没有想到这个学生这样用功到跟着老师一起赶场，而且他是上课，他不是去赚钱。那崔台清小姐，这个我们就刚刚讲到这个恢复身材啊，我们一直叫她这个减肥大公开嘛，这个秘方现在大家就喜欢听啊，你是如何保持控制自己身材？我们来请朋友看看他怎么样控制身材，哪些秘诀呢？来看一下。他竟然在生产完了以后，休养完了以后，
大概用了一个多月的时间，可能还不到两个月吧，他的身材恢复到跟原来完全一样。台青有没有什么减肥秘方？我觉得他的意志力很重要，真的就像他在表演一样，所以如果是他减肥秘方能够成功的话，我相信他就把他当成他要上台做一个演出，什么事情都要要求好，所以他自己要瘦就一定会瘦。我第一次认识他的时候，他是比较丰满的一个那个，就觉得说啊是一个太太型，可是到差不多一个多月我再见到他的时候，我吓一跳，根本就认不出他，远远看完一个年轻的那个小姐是谁，啊走近了才看哎是你，你怎么瘦那么多。他这个结婚五个月就离婚，可是他后来的感情生活并没有空虚过，因为他有不断的有朋友的追求，不犯有哪些人呢，很多很多了啊，但是他有没有接受人家我就不知道了啊，因为这么漂亮的美女谁不愿意追她呢。高凌风有没有啊？高凌风啊，原先他们最红的就叫吹台风啊，那美。他帮高凌风追过女朋友，帮张帝追过女朋友。张帝不是帮高凌风吗？我在20岁的时候第一次国家派我出门去美国巡回演唱，张帝那时候还没把我放在眼里。哎呦，他那时候追的是另外一个女歌星。他没有把你放在眼里对不对？完全没有，所以他现在得到报应了。那我们好奇另外那个女歌星是不行，她是唱国语还是唱台语？不告诉你。姓什么就好。姓张。张立敏。不是那不可能的。他们那个张立敏都还没有开始表演吗？张有哪些人呢？姓张。好了别回忆了。你知道张明丽，我们要明丽，就是要往那个老牌，哪里？我都忘了这个人了。你怎么讲？怎么乱讲吗？不是啊，不是，叫张小燕。张小燕，哎呀，不能，他不会唱歌了，这是歌星嘛。那时候也有人主持，就是不小燕没去。好了，我们不能那么八卦，好不好？我们节目是有水准的，是周日播出，周六播出的。我们对张帝，周六虽然我们对张帝不是很好，但是也不能硬把他跟张扬扯在一起，等于毁了他。小燕，他们不是故意的。我是说毁了小燕，毁了小燕。哎，听着，小燕这么优秀，哎，对，我自己喝一杯啊。啊，对，我们现在只要是说谎话就要喝一杯啊。我谈到这里的话，那我要喝了。我这里感情一直都没有空虚过的啊，没空虚过啊。我现在求者不断。我现在好了，我很慎重的问你一句话，在您这个照顾达达这么多年的过程当中，有没有说想要结婚过？哎，有没有让你心动的男士？有没有那种？有，心动有，结婚没有？心动有。那是不是说你觉得？你觉得结婚只是一张证书吗？只是一个形式而已。结婚呢，你看很多的婚姻其实是只是约束了很多人，这个两个人把它互绑在一块，其实婚姻不是这样的观念。如果就算我结婚了，那一张合约绝对不会约束对方，可是我担心的是对方约束我，对不对？也就是说交往过程当中一直都等你点头要不要成为夫妻而已，一直的答案都是如此。不一定，可是有好的对象。你有等待给别人点头？当然也有，这是双方的。对，可能人家还觉得说崔台青虽然你是很会表演，是很有人缘，口才不错，可他不觉得我是一个好太太或是一个好的家庭主妇，对不对？是别人要考虑。不过昨天我们在开会在聊的时候，他有一点，他想他其实啊常常有很多男生啊就交一些男朋友啊，可他有个障眼法，就每一位啊他都不讲名字，他比如说哥哥，都叫哥，姓林的叫林哥，姓张的张哥、陈哥，所以就算他在录影或者什么，他电话拿起来就喂，董哥啊，陈哥啊，所以你搞不清楚到底哪一个是他，所以他点头之后是人人有希望，个个没把握。其实我喜欢的男人啊，我喜欢他像广告之后，崔台金择友条件大公开。喜欢的男人啊，我喜欢他像阳光一样的温暖。你知道太阳呢，它有早有晚，当它晚上下山的时候不要来打扰你。
有自己空间。他给你自己的空间，可是他的温暖照耀你，这个很重要。他不是光为我而照耀，他的阳光一照耀，是大地都接受了那一份滋润。对对对，是这个意思。是是。这个第一个条件就是，我希望有一个很能够热情、关怀、爱人、关心人的这么一个有情感的人，他就是我很喜欢的。我们崔台琴小姐呢，大家都一直现在歌星都多产量型的，其实她出道到现在，光过唱片并不多啊，她注重在舞台上的表演，对不对？我唱片出了多少？就像你问我说，我多久没上电视？又你几年做了什么？我都不记得了。对，我们来看看她资料袋好了，来你看一下。如果早知你对我不是这里。我也就不会这样轻易地爱上你。如果真有情，为什么悄然远离去？事到如今，只有自己怪自己。但是又何来，偏偏我还想念你。但是又何来，谁叫我喜欢。但是又何来，只有抱着一份情，悄悄收拾起，深深埋在我心底。There's a feeling in the air, you can feel it everywhere. Can you feel it? Can you feel it? It's the time for being glad, never might have been there. Don't believe it, just believe it. Take a love.又有一个高举啊，那刚呢，真正是众星云集呀、啊！哎，对对对，哎、还有很多人特别赶快，像郑妮就是刚下飞机来。那么今天我们也请到这位巨星，哇，这位也是很久没有在电视荧光幕上见面，但是有义卖活动，他义不容辞。对对对，还听说这个活动飞的就来了，让我们热烈掌声欢迎崔台青。哎呀，来，掌声可以可以。哎呀，崔台琴小姐，快点，为了大家要唱歌，来点，来鼓一下。是这样，今天能在、啊、台琴两大王牌，来，能介绍到你也是我们荣幸啊。很久没有上电视了，是的，就是平常在电视上看你们觉得蛮好的，啊、自己站这里觉得好奇怪。哪里？平常我们也是经常在报纸上看到，哇，台琴依然是明艳照人。你走出来的时候，刚好我都这样子，哇。哎呀，其实啊，他是非常敬业的。刚刚在后台一直看电视荧光幕上啊。看我们 monitor 很多人看出来怎么表演，怎么样义卖，哎，他今天参加这个活动也非常开心。你看，哦，每次他一出现的场合，你看看是最闪亮的这个穿着，你看，今天这套衣服也是啊，我们众星里面最闪亮的一套了啊。不过我想台琴今天来还是要说几句话，先说几句话，来说几句话。我刚才啊，我说我其实蛮想唱歌的，可是好像因为太久没有唱了，人家也不想听我唱了。哦。哎呀，真可惜！我大概应当，下次啊、安排一点好的节目来，不是每一次上电视的时候都只是义卖。哦，这些都是可以说崔台琴小姐用四个字来形容：洗尽铅华。嗯，啊，完全的不一样，已经不是过去的这个崔台琴小姐，而且已经淡出演艺圈了。嗯，我们现在最快接近尾声了，其实很想听听崔台琴小姐的内心的一些声音啊，在心目现在，当然你很想念你的家人。其实现在这么多男人当中，在你心目中，包括你的儿子了啊，心目中最重要的是谁？你看，哈哈哈，是不是啊？最重要的男人啊，我父亲。父亲，80岁了、哦，身体非常健康。因为我奶奶呢，她是活到了104岁。那我父亲呢？他们这个体系一直到我的这个体能的这个沿袭的这个体能是都是爱运动，爱动。
我奶奶在102岁的时候呢，她那个时候还在自己每天晚上要关门窗，她自己收好那个抽屉的东西，她会打好打理她那个床铺，她还会盯着我，她说要小心啊，不要出门啊，天黑了，你知道她管了很多，她以前一直是管家的，所以我家这个戏，我认为我父亲对我的影响实在太大了。对对，按照顺序，除了父亲，第二个是。哦，当然，因为现在达达离开我了，所以其实我最爱的当然是达达喽，对不对？我当然不会每天想爸爸，我想的是儿子，想的是好朋友，对不对？最想念达达。可是我爸爸是我很爱，当然想达达。达达现在好像是跟着父亲吗？就我记得以前啊，就翠姐看我的时候，最喜欢摸我的手。哦。他说他对，你记得那天我们拍片在巴厘岛，他说摸我的手就人家摸他儿子手一样。我不是摸，我根本就拉着你的手，每天从早到晚就拉着你。他说我这手厚厚的，手短短的。不是，是长长的。哦，长的是其他的。视而不见。就是，感觉很像这个达达的感觉。对，我真的拉，你看他多尴尬，我拉着他。我可以叫声妈妈。不行，这是不行的。可是我可以体会你的手跟达达感觉很像。你跟达达多久没见面了？多久了？怎么会有人说那个时候你到美国去要看达，就是去年吗？还是你要去看达达的时候，然后好像没有跟达达见到面。非常想念他，要不要喝一点呢？我们先喝一点好了。今天母亲节，他有没有打电话给你，或是回来给你？崔台青上节目之前，他又告诉自己千万不能哭。对。啊，我现在人生什么都很淡，什么都很淡。对，我看得出来。可是达达，一讲到达达，我当然很想他。各位当然。达达这么大了哈，有一天他一定会就是说他有他自己的想法，包括他的有可能有他女朋友，可能有他的这个。别问他了吧，让他走吧。那他想多久会这个？不，我们只希望说借这个机会，是希望达达能跟妈妈多联络一下。对，只是如此而已。因为达达他跟我联络，他还是会跟我联络。只是妈妈都很坚强嘛。其实妈，你可是想他，你没有当面跟他讲啊？有没有跟他讲过呢？没有嘛，就是希望透过节目，我们不再谈这个问题，只是告诉观众朋友，在他心目中当中。虽然呢，他感情非常的可以说丰富啊，但是他的一生当中呢，其实最重视的，除了父亲之外，达达是最重要的。这个可是他没有跟达达表示过。他会不会是跟了父亲之后，然后父亲不会阻止他来找你们？不会。可是我们会有一个想法，就是从小都是你在照顾他。从小把他拉拔大的。为什么他会比较偏向？为什么现在会偏到父亲？这个可能有很多原因了，我们也不再谈了啊。不过今天真的非常高兴，请到我崔台青来到我们节目现场啊。我去补个妆。Happy birthday to you！ 哎，谢，怎么转到我生日了？我今天是。Happy birthday to you！ 刚不是很难过吗？没有，他是转换情绪，我讲的。Happy birthday to you！ 今天是瓜哥生日，我们不要谈我的泪，谈他的欢笑。所以呢，这个刚才啊，真的有啊。啊！所以刚才你是假哭的是不是？怎么会？这个我的生日愿望，你要不要许愿？然后希望大家都健健康康。大家其实最重视的还是家里人，不管我们是艺人或什么，其实我们跟一般人都是一样，还是最重视的是家庭生活。
我想今天这个生日对瓜哥来讲的确是蛮难忘的啊。我刚刚不是讲了吗？活到40岁，我收到最好的礼物就是今天吹台琴。其实本来我们俩设计要说啊，他本来这一半的时候他要发火的，然后把你骂一顿再走掉。哦，真的。就他就只他说他没办法，崔姐他脾气很好嘛，然后那我哭好了。你不要造谣，真的，那我哭看能不能看能不能吓到瓜哥。哦，这样子，是真的啊。今天呢就是瓜哥过生日，我想每一个人在每一年的成长都有这么多可贵的回忆。瓜哥把他最可贵的经验送给了大家，等一下，带给我们最好的、最好收视率最高的节目。来，祝大家平安健康啊！平安就是健康。生日快乐啊！谢谢。今天呢，今天谢谢彩青来，非常谢谢我们的崔姐。那我也买了一束花要送给你啊！哦，真的吗？ Happy birthday to you！ 哇，我刚刚说阳光就送阳光花吗？对，男人有希望，个个没把握。那边有200束花，他拿了一束阳光来给我，谢谢。我觉得是，崔台金的生命当中非常的丰富，走入他的世界一定是得到非常好、非常快乐的生活，所以希望呢，追求崔台金的每一个人都要充满信心。是，谢谢谢谢。我想这个崔姐啊。真的啊，就是呢这么样的平易近人啊，这么样的，但在平静当中又散发出他的光芒，是光彩依旧。对，真的是我们刚前面提到永远的崔台金。是，等你有一天点头结婚的时候，希望也给我们有独家的消息。我给所有爱我的人都能够分享我的快乐。那现在如果点头，我们每个人又不知道是哪一个的，自己会想都是自己嘛，自己哈，就李大师以为是他自己。每个人都觉得有希望是吧？是，谢谢我们崔台金小姐，谢谢。谢谢。我的动作你要转弯，优胜的呢，总冠军可以获得马来西亚的来回机票，哎，可以亲眼目睹马来模啊，真是非常开心的。今天先介绍我们的第一组，第一组的参赛者有谢金燕、陈雷、杨静。那我的动作当然要请到我们的老师的，哎，我们的这个叫 Copy Girl， 先欢迎 Copy Girl。观众反应啊，你每次跳那个脸部那个表情不要那么贱，可不可以？你出来就出来，摔就摔得那么假。在跳舞的时候，我就会那种，对，全身都有点那种。哦，舞蹈是他的生命。对，他可以不结婚，但是不能不跳。不能不跳舞。他可以没有性生活，但是不能不跳舞。他可以跳楼，但是他不能不跳舞。今天呢，以蓝色代表海洋系列，因为夏天到了嘛，哈。对，你来手指甲给大家看一下。来跳个水母舞给大家看，水母，哎对，现在很流行啊，哎对，日本人现在都养水母，这哪是水母，拜托，研究舞蹈研究他那个东西的这个动那个就是动物嘛，动物，哎，水生动物，水母不是这样，水母是这样子。哎，这个像这个像，对不对？水母就这样跳，而且的话水母不是往上这样。不是，它是斜，它很斜的哦，跟那个 taco 一样，它是一定斜的。你看，很斜，碰到敌人了。哇！哇，瓜哥，你不但是动作像水母，你体型最像，哈，圆圆的，像河马，肿肿的。哎，好啊，来第一组的舞蹈来，哎，注意看哈。好 ，one two three four。很简单吧？五、九、最疯。陈磊，你是干嘛？哎，你是众猴的，叫丢高呀。众猴叫丢高。好的。完全看不懂。谢谢。我们可能有限于这个空间呐。啊，那就不能出来表演了。不能很。陈磊第一个。来，第一。往前。这个动作那么难，大家可以这个睁着眼睛看。站这里哈。One, two, three, four。好哎。那创作怎么做？谢金燕，诚意够了。谢金燕。
好奇怪，这动作真的看的时候知道，但是他做完我就忘了。对，跟我们小时候求数学是一样的，对，老师教都会，就是考试写不出来，奇怪，不知道为什么来 one two three four。啊，慢了一点，来，杨静，杨静 ，one two three four。好，不错。好，请入列。这个要公投了，认为谢金燕好的请举手。啊？哦，一票，连一票都啊，有一票。认为陈磊好的请举手，请举手。哦，压倒性获胜了啊！来，杨静好的请举手。好，这一分陈磊，恭喜。对啊。陈磊的舞蹈虽然不是 copy 的一模一样，可是跳舞的精神跟动作的力量都有，他非常认真。哎，好，第二个音乐，请。这个更简单了。哎，又忘了。又忘了。这一遍空白。老师再做一次好了，因为这个舞蹈也是真的蛮难的。One, two, three。一组一组来哈，来，大家脸色都很难看。陈磊，陈磊，请到前面。哈，假拉拉，假拉拉。One, two, three, four。有始有终，前面第一个动作跟最后一个动作是一样，中间就没有一个一样啊，这不简单。是来参加创意的，是是，创作舞蹈大赛。小燕子 ，One, two, three, four。不错哦，来，杨静。好的。One, two, three, four。好。啊，认为谢金燕好的请举手。他终于有了。好。陈磊好的请举手。啊。杨静好的请举手。没半个啦。好 ，OK。谢金燕跟陈磊各去占一分。谢谢。没关系。谢谢。谢谢。因为两位都进入决赛嘛。好，可以，两位都进入决赛。因为今天有两组，总共六位呢，要跳出三位决赛。如果四位没，我们就取四位嘛。OK， 好，来来，这一组我们先谢谢谢金燕跟陈磊、杨静，谢谢。第二组的参赛者有蔡秋凤、陈维明、莫文蔚。来，老师，这是第二组的啦。音乐，请。你想扁他对不对？我想扁他。那 one two three four。老师，请到前面。陈慧明，请往前。哦，往前下来啊。前面。那前两位要不要转过去啊？这不用啊。先不用，大家看啊。哦。学也不一定学得好了。One, two, three. 哎呦呦！好。来，第二位，蔡秋凤。这样。好笑。这是个健达，是健达瓦固啊。One, two, three, four. 第一位蔡秋凤好了，请举手。哎，你买光明就一票都没有啊！你那票你不会投票啊？我们马基，你可能我们票都姓陈的。哎，陈磊好了，哎，不是陈磊，陈磊，陈伟斌，不要侮辱陈磊啊！不要共同了，陈伟举手，不要共同难看嘛，真是难看，真没有人举手有没有？好，一票，来，有一个票，你们一个票已经三四五六七八九票，九票，好，
认为末位不好的请举手。不好的请举手，请举手。好的请举手。谢谢。刚刚各位观众看电视一定会觉得，哎，不公平啊！他们两个看最后孟文蔚表演，第二题就在他第一个出来表演。孟文蔚第一个表演，好，来，第二题请。好，好，请入点。One two three， 不 ，One two three four。广告中孟文蔚的完全咖啡，让你大开眼界。请入点。One two three， 不 ，One two three four。啊，等，好，等。他忘记了，他自己忘记。不过你忘记一次，扣一集的薪水。啊，再看一次。你是龚雪花。One two。麻烦借我。连他自己都会忘记啊。是观众没有，他其他的动作了。好了 ，One two three four。哎，好好，知道了啊。好 ，One two three four。哎，好，好了，孟文蔚先来了啊。观众可以看啊。One two three four。好，礼拜哦，陈伟明，陈伟明，侯塞雷呀，侯塞雷，就算了吧，没关系，要跟他拼了。哎，人家香港，你北港的潘总，北港的哈，也算，人家是这个黑面皮鹿哎，宝玉类的，来来 ，One two three four。要运动精神嘛，你看啥戏拜过不要 ？One two three four。来，公投一下，蔡秋风好了，请举手。好在哦，有七票，十五票，膝盖皮我看吹了哈。陈文明好了，请举手，请举手。好，十四票啊！哎，不能因为外形输啊，这跟外形没关系啊。大家就好跳的好，莫文蔚好的请举手。好呀。那今天入围的就是莫文蔚，加上我们前面两位谢金燕，还有陈雷。好，我们三位进行我们的总决赛。决赛组的参赛者有谢金燕、陈雷、莫文蔚。冠军总决赛了，这总决赛要得到冠军的话，可以得到马来西亚的来回机票。OK， 加油啊，加油！预备，开始。哎呦！加快，加快！来，请到前面。One, two, three, four。好，孟蔚第一位，通通可以看 ，One two three four。哎呦，输了输了，陈雷，让输人哦，让输人哦。Michael Jackson， Michael Jackson， Michael Jordan。One two three four。好，来，我们来，
真的是叫做拼命三郎啊！我们非常感谢参加我们第一届的创作舞蹈大赛，您这是自选曲是吧？自己创作的经验。1, 2, 3, 4。哎呦哎呦！哇，这个难了，这个难了。这公投起来是蛮难的啦，总决赛永远是最好看的。这公投呢，我们不把陈雷列入范围了，还是的，免得举手难看。谢谢金燕跟莫文蔚，谢金燕好的请举手。我们好好数一下这个票会接近5, 6, 7, 8, 9, 10, 11, 12, 13, 14, 15, 16, 17, 18, 19, 20, 21, 22, 23, 24, 25, 26, 27, 28, 29, 30, 31, 32, 33, 34, 35, 36, 37, 38, 39, 40, 41, 42, 43, 44, 45, 46, 47, 48, 49, 50, 51, 52, 53, 54, 55, 56, 57, 58, 59, 60, 61, 62, 63, 64, 65, 66, 67, 68, 69, 70, 71, 72, 73, 74, 75, 76, 77, 78, 79, 80, 81, 82, 83, 84, 85, 86, 87, 88, 89, 90, 91, 92, 93, 74, 75, 76, 77, 78, 79, 80, 81, 82, 83, 74, 75, 76, 77, 78, 79, 80, 81, 82, 83, 74, 75, 76, 77, 78, 79, 80, 81, 82, 83, 74, 75, 76, 77, 78, 79, 80,
位好的请举手。哎呦，哇，这个票又多了。我这怎么算呢、啊？这样好了，两个同分，差不多，两个同分，同分的啊，两个各记一分。请第二首，请。好，不错。这个我看在里面是没办法，里面没办法表演的，所以第一位呢是以我们谢金燕出来表演。1, 2, 3, 4。知道啊，没关系，因为穿裙子的关系，知道一个动作。来，莫文蔚，你们俩都同分嘛，所以最坏的要放到最后。1, 2, 3, 4。好，哎呦，厉害厉害厉害！哎呦，你看你看，他开心的，你看麦克风掉下来，得了一张机票，赔了30几万麦克风。陈雷，卖给猪谁？还会跳什么卖？你喜欢哪队？玩哪队啊 ？1, 2, 3, 4。哎呦！哎呦呦！老骨头，老骨头。OK， 哎，你不要这个机票没得到，得到一台轮椅啊！陈雷，好的，请举手。陈雷这个精神很可佩啊，你看大家不要精神感动了啊。38票，好，很好。你点这个票点的不见得比我高明到哪里。是38票啊，我怎么只好像40几票？谢金燕，好的，请举手。傅宁薇她穿长裙，大家没有。有了。不用数了啦。15票啊，数这么久才15票。不用数了。来，莫文蔚，请举手。我啊 ，Michael， 好的，噔噔噔噔噔 ，Michael， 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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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弄掉啊，弄掉啊！你自己动作别忘了啊，出题的要跳5次。我跟你讲，如果你这个电视音乐做个最也跳的跟前一次不一样的话，阿鲁巴3次啊，拜托，我们这拜托哎，拜托哎，注意话，阿你太无话嘴，今天你真不管他都使来，那个你要在后面当老师啊，好啊，好啊，来来来，老师来，小安来，你刚刚出的题你要跳一次，咖啡哥，我跳，对，老师弄几对不弄跳失败一下，好了好了，来 1, 2, 3, 4。谢金燕没办法劈啊，谢金燕劈成裙子裂开了。谢金燕不要劈腿，因为我这样为难他，全身不方便。你倒立好不好？
倒立算过。你来接人，这样你来接人，乖乖过来啊。好，你说，站，不要不要这样。以后对小妹妹要尊敬你。经过这三把阿鲁巴之后，我可以劈腿了。嗯，老师，好，我演演演演。One two three four。又摔麦克风，瓜哥，今天都是练家子啊！是是，谢谢你还要跳吗？你劈劈腿可以吗？要运动家的精神。可以劈吗？你干脆不用劈嘛，你把它试看看。好 ，One two three four。后前腿不见了。好，今天大家很非常尽兴了。今天的冠军就是我们莫文蔚。来西洋的机票，来西洋的机票一张啊！同时要谢谢我们辛苦的，你看那老师平常呢在那边跳舞，你看他每一首曲子他要跳四五遍以上，来演奏四五次以上。就但你我来给你偶尔不能调节型呢。哎，嗯，来，老板，出来帮忙一下，阿鲁巴，阿鲁巴。不，这会罚钱的，开心吗？现在要罚他一下，现在罚他，来，你，现在我演鲨鱼，你演水母，我要吃你了啊！来，再打败鲨来了，你。我们还有一个同学会演水母，是什么来说？我跟你讲，你要演鲨鱼还演水母？啊？没有。他说啊，他会模仿胡瓜。对，七一。你的样子像水晶门王。来来来，你要演鲨鱼还演水母？鲨鱼好了。鲨鱼。好了，我演水母。你看，投来这。啊，鲨鱼。他演鲨鱼这样演的，他们演和尚来拜水母，你是演啥来啊？红白喜礼，要奉献。